特别有意思的是呢，刚才我说这些，你发现人一旦要实现隐身之后，他想干的事儿很大程度上不是什么好事儿。那么我们想想，这事儿不值得琢磨吗？为什么隐身之后人想到的往往不是好事儿？那比方说，说现在让你说电视台记者来采访了，聚光灯都对着你，让你来发表一下对什么好事的一些看法，你发现人往往背手在那儿，我要奉献爱心，怎么怎么着，极少有人会说出一些很肮脏龌龊的东西。你看这搁在聚光灯底下和隐身了，人的这个想法就不一样了。这是什么原因，什么道理呢？甚至有的人说，我要隐身了我就裸奔去。你看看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很耐人寻味。咱们这样，咱们先说一个给大家印象非常深的好莱坞电影，就和隐身有关的，可能有的观众朋友看过，这个电影也是个重口味的电影，科幻题材的，名字叫透明人，也有叫透明人魔的。他这个电影的特技呢，也许跟这个阿凡达呀跟什么的不能比，可是他有些令你特别震撼的地方，他涉及到我刚才说那个隐身之后的人内心世界的拷问。他说的是美国有个科研组织，领头的叫塞巴斯蒂安，这个人呢孤傲，有点冷幽默，也没什么攻击性，一个人他天天在这琢磨研究隐身。他研究的方式呢，是研究一种透明药水，这种药水呢，人服下去之后呢，整个身体细胞的分子结构就改变了，就可以实现隐身。所以他当时呢，在动物身上实验都成功了，可是在人身上实验别人不敢，他就敢自个儿干。 Any last words? Yeah, if I die, pretend I said something deep and clever. 这个药水的性能并不稳定，结果他试验之后呢，还真就成功了。但是他再回不去原来的状态了。他隐身的过程，我跟你说，特别炫目，做的就能看到你的骨骼、心脏、血液一点点的隐形了，所以现场效果特别震撼。It's my heart. It's getting warm. Okay, it's starting to tingle. Yeah, it's moving down into my back.你看刚才我们看了这个画面，你会觉得哎呦，这惊心动魄的。但其实这种事实能不能就是在现实当中成立呢？成立不了。因为如果你要改变人细胞自身分子结构，对于人来讲你就死了，你等于自掘坟墓。